昨天晚上我们征婚群炸锅了啊！我就发现很多人呢，他相亲都相错了。大多数人都在权衡利弊，没车的想找个有车的，没房的想找个有房子的，没户口的想找一个本地有户口的，要帅哥要美女的。你们错呀，就错在这些东西都是别人的，而你呢，一没价值，二没本事，你想留压根他就留不住。今天早晨我一起来哈，我去征婚群里啊，拿信息一大摞呀。有一个男孩子发了一条征婚信息啊，我看完真的眼前一亮。他说自己出身寒门，985读的硕博，没车没房，一个人在北京打拼啊，也买不起车房。寻北京有户口有房子的女士相识，大专以上学历，家境优秀即可。就这一条择偶要求啊，很多北京本地的女孩子想认识他。他没车没房，但是有价值啊，人家择偶要求还低啊。好了，就这么个事儿啊，群里炸锅了，有几个人跳出来就评断呢啊，年纪轻轻学历那么高，怎么能靠女人上位呀？还有的说啊，你这种婚姻不幸福，没有爱情，那怎么能行啊？说这话的啊，80%啊，那北京也是没车没房，哎，学历还没别人高，搁那飘着呢，一股子醋味儿啊！北京一套房子几百上千万的，多少人奋斗一辈子，厕所都买不起吧？他优秀，他有价值，可以换取更好的生活，人这叫做权衡利弊，强强联合。有些人要什么呀？自己啥啥都没有，要求别人啥啥都有，那叫不劳而获，还在那群里啊，这儿看不上那儿看不上的。为什么我说很多人不会相亲啊？你要爱情你就别看条件，你要条件你就别图爱情，两个都想要，你压根就不可能相亲成功的。你奔着别人条件来的，你就别挑别人长得丑长得胖了。你看上别人颜值的，想要爱情的，你就别去抱怨别人条件差了。爱情面对现实啊，那是没那么高尚的。网上不是有很多人教这个穷女孩怎么嫁给有钱人吗？要靠婚姻完成阶层的逆袭。同样的，也会有人去教那种靠好学历、好单位、好不容易走出穷苦家庭的这种男人，一定要去找有钱人家的女儿。人在江湖啊，这人心是卧虎藏龙的。这年头啊，没人不想要爱情，但爱情是两个强者之间的风花雪月，而不是两个弱者之间的苦大仇深。城市漂流女很难，因为他们知道靠原生家庭想在这个城市里面立足几乎不可能，于是就找本地条件好的男人。越来越多的城市漂流男找老婆也要找本地的城市独女，为什么呀？因为现在的人越来越透彻，他爱他靠不住啊。尤其在现在的经济大环境之下，大量的中产阶层随时都可能阶级跌落的，中产找中产更容易稳固阶层。所以呢，相亲绝大多数人看的都是门当户对。当下这个社会啊，说点比较扎心的，依靠学历改变命运啊，一点都不容易。寒门不出贵子会越来越普遍，阶级固化变得越来越常见，中产男只找中产女，中产女拒绝农村男已经开始流行了，城乡鄙视链、阶级鄙视链大行其道。所以啊，聪明人相亲啊，会先接受现实，看清楚自己几斤几两，明确自己想要的未来生活，确定合适的择偶目标，不挑，目标明确，你才能在这个赛道里成功。如果你谈过很多次恋爱，结了的又离的，你还相信爱情童话的，你只会一直平庸下去。众人皆有价格，你千万别活得太便宜啊！万物皆有代价，看似容易的道路却布满荆棘。最简单的方法，最正确的相亲啊，就是你想要什么样的人，就要把自己变成什么样的人。哥们儿姐妹儿，咱们来找对象能不能实在一点？我实在是超不了给你们交对象啊，那都跟猜灯谜一样，我都得猜半天。今儿一个姑娘来找我找对象啊，跟我说呀，自己一点都不挑，要求呢就3点：人品好，有上进心，有责任心。哎，听着感觉是挺好啊，看着要求是挺简单，实际上呢是难于登天啊。我就问他呀，对这个外形长相这一块有没有要求？他说男人的长相啊，对我来说呀不重要，人品最重要。我真的很纳闷啊，比你矮的要不要？脸先着地的要不要？瘦的就跟个大烟鬼一样，或者是胖的跟个二师兄的要不要？他说呀，哎呀，那也别太矬了啊，稍微好看一些。那就是说，其实长相还是挺重要的。其次呀，还得有这个事业心和上进心。请准确的描述一下什么叫做有事业心呀？在工厂打螺丝，1个月2500，工作认真负责，每天最早到最晚走，打扫卫生收拾仓库，有望升职为组长，1个月就可以拿到3000。顺利的话，3、4年呀，能升任包装处处长，1个月4、5千，这算不算有事业心呢？还是同样在工厂打螺丝体验生活的厂长的儿子，1个月也是2500，人家每天躺平混吃等死，突然有一天呀，继承家产分了2个工厂，转身一变成了厂长，外加分了6套房子和1000多万，每月光收租就上百万，这种算不算有事业心呢？你会选谁呀？在你眼里衡量事业心的标准是对待工作的认真态度，还是可预期的赚钱能力啊？还有就是你说的要有责任心啊，这个咱得具体分析一下。他是一个律师，有了案子，连续3个月过家门而不入，算不算有责任心呢？
他是个专家，哪里需要哪里搬，整日为了工作，3年回家2次，不知道儿子上了几年级，算不算有责任心呢？他是个创业公司老板，每天愁业务、愁钱、愁下面几10口人的薪水，住办公室飞全国各地，没时间管老人孩子，都是你一个人在忙碌，这算不算有责任心？对了，他赚不到钱呀，还要把你们唯一的房子给抵押掉。还是说你只要他对你有责任心，你需要的时候他就得出现，对你无原则的不抛弃不放弃。所以承认吧，你对外形收入、工作、家庭都是有要求的。想找有事业心的意思就是想找暂时不富裕没有关系，希望以后能有钱，现在能让你捡个漏的，对吧？承认你就是希望对方长相平均线以上，身高平均线以上，工作体面，有可预期的发展前途，能够不计回报的对你好，而且还只对你一个人好，再加上定义含糊、拓展性极大的成熟、稳重、有责任心等等这些词以后咱找对象咱明说行吗？你不能又想要里子又想要面子，太双标吧？你哪怕明确告诉我帅过郭富城，比王思聪有钱的，我都能有方向呀，我能帮就帮，不能帮也不浪费大家的感情了，对吧？不要让我自己去猜你喜欢什么样的，再这样我就生气了，哼，烦死了。有一位姑娘来找对象32岁了，一直单身呢，本科毕业，在国企工作，年薪6万左右。她自己也很着急但总是相亲不到满意的。我问她，我说你到底想要找什么样子的？她说呀，想找一个人品好又顾家又靠谱的男人。我说你这范围也太大了，你可以具体一点呀。她说呢，自己其实也没什么要求，只要人好有感觉就可以。听完呢，我就跟她说我说我这边确实有不少男士人挺好的，但是多少都有一些明显的短板就是缺点。他们找对象要求也不会太高。既然你比较看重感觉，那我就先把他们的缺点说给你听听，你要接受的话我呢就介绍给你，不接受咱就算了，免得介绍给你你又看不上人家。他听完之后也同意了。这介绍的第一位男士主要缺点就是胖身高在175左右，体重接近200斤。他一听就跟我说，哎呀，这也太胖了，自己的身材都管不住，那还能干啥呀？不愿意。这第二位男士学历中专，家是农村的，父母也没有社保，兄弟2个，他是哥哥。这姑娘一听这不行，我是本科我不能找本科以下的，兄弟俩麻烦还不断，而且农村婆婆她也厉害。接着呢，我又介绍了第3位男士这个男士情况比较特殊一点脱发比较厉害，个子也不算很高165左右。但是这个男士我是比较了解的，认识时间很长嘛，知根知底，人品特别好。这姑娘一听我不同意秃头很难看的，个子太矮那也太丢人了。听完呢，我又给他介绍了第4位男士人很好，但是太老实了，没谈过恋爱，性格比较闷，不会哄女孩子开心。他一听就不愿意了，说不喜欢太老实的，起码2人谈恋爱他得懂我的想法吧，我生气了得知道会哄我，不然的话我干嘛要跟他在一起呢？说完呢，就特别不情愿的跟我抱怨，说我给他介绍都是歪瓜裂枣他一个都没能看得上。听完呢，我就跟他说，我说我给你介绍这些还真不是歪瓜裂枣第一位胖的男士人家是有车有房，海外留学硕士，父母还是公务员，性格好，在华为工作，那年收入嘛肯定可观呀。这第2位呢，虽然家是农村的，中专毕业就在外创业，现在自己开2家工厂收入咱就不说了，手下员工都有100多位。这第3位男士在研究所搞科研的，年收入稳定在30-40万，父母都是大学老师，家庭教育都非常好。那第4位男士呢，这个是一名医生因为大学确实比较忙这个学业顾不过来，也没有时间去谈了。这姑娘听完立马就跟我说哎呀，那感觉还不错都可以认识一下。我问她，我说你不是都没有感觉吗？她说那不是因为你先说他们的缺点吗？你看看要么长得胖，要么长得丑，要么家是农村的还兄弟2个，要么是情商低的，所以我才不愿意我一听合着你所谓的有感觉，就是对方长得帅，身材好，情商高，家庭条件还好，个人还有能力的呗。这姑娘一听说那也不是，我这个人吧不是很看重物质，感觉呢就是看对眼这个对方长得看起来舒服，相处起来不讨厌吧。听完我就头疼了，姐妹儿，你好歹明确的告诉我一下什么是有感觉吧。最后这姑娘是缓缓道来这个车房是要有的，没有贷款最好，有贷款呢也可以，但是个人能力得强你像我一年赚6万块钱，他一年得起码15万吧。家庭条件呢我也要求不高，这个男方父母城市户口有个退休就行。工作上面这个男人工作嘛最好体面一点，公务员事业单位管理岗这个医生都可以的，我也不挑。这人这一块呢，就是长得不要求多帅，毕竟我也配不上人家，但是也不能太丑，稍微差不多的就行。
性格稳重，思想成熟啊，这个是我最欣赏的。其次，人品要好，有责任心也是我最看重的。两个人相处啊，这个情商啊，多少得有点吧。当然呢，我要求也不那么高啊，起码呀会哄我开心就行。说了这些之后，还问我有什么要补充的？我的妈呀，这些都已经灭绝了吧？临了还加了句啊，哎呀，不找离异的，身材不好的。哎呀，忍了忍，我就跟这姑娘说啊，总是这么做梦找对象，都32了，最后不耽误你自己，耽误谁呢？好了啊，最近许愿池里面的王八有点多，我等会儿我得去市场上卖王八，一只王八我得卖30万，看有没有人识货啊。